汤姆·索亚历险记》，马克·吐温。第1章。汤姆。没有声音。汤姆。还是没有声音。那个孩子去哪里了？汤姆。老奶奶把眼镜往下拿，从眼镜上面看房间，然后又把眼镜往上推到头上，从眼镜下面看。她很少用眼镜看小孩子，觉得不重要。那是她最喜欢的眼镜，主要是为了好看，不是为了用。她想了一下，然后大声说，有点生气，家具都能听到。好，我告诉你，如果我找到你，我就要……他没有说完，因为他开始用扫帚在床底下扫来扫去。他需要用很大的力气，所以扫的时候一直在喘气。他只找到了一只猫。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孩子。他走到门口，看着种着西红柿和草的花园，没有看到汤姆。他提高声音，对着远处喊：“你，汤姆！”他听到后面有声音，回头一看，抓住了一个孩子的衣服，不让他跑。你在这里，我怎么没有想到？你在那个房间里，你在做什么？什么也没做。什么也没做。看看你的手，看看你的嘴，那是什么东西？我不知道，阿姨。我知道，那是甜的，对吧？我跟你说过很多次，不要吃那个甜的东西，不然我就要打你。把棍子给我。棍子举了起来，情况不太好。我的天哪，看看你后面有什么，阿姨。老奶奶转过身，提起裙子，想躲开。那个孩子马上跑了，爬上高高的墙，不见了。波莉阿姨愣了一下，然后笑了。这个孩子，我什么时候才能知道他要做什么？他用这样的方法骗了我多少次了，我还是相信他。老人们都是傻瓜，老人学不了新东西，就像人们说的那样。但是，如果他不是每天都用一样的方法骗我，我怎么知道他要做什么呢？他好像知道我什么时候会生气，而且他知道，如果他让我觉得奇怪或者让我笑，我就不会打他了。我没有好好教育这个孩子，这是真的。他很调皮，但是我能怎么办呢？他是我的妹妹的孩子，我不想打他。每次我不打他，我都会觉得不好意思。每次我打他，我都会很难过。一切都听上帝的。人的一生很短，有很多困难，就像书上说的那样。我相信，今天下午他会逃学，我只能让他明天工作来惩罚他。让他星期六工作是很痛苦的，因为其他的孩子都在玩。但是他最不喜欢工作，如果我不对他严格一点，我就会害了他。汤姆真的逃学了，他玩得很开心。他回家的时候，刚好可以帮吉姆，一个黑人孩子锯木头，为明天做准备，并在晚饭前劈柴。但是，他至少可以一边帮吉姆做很多工作，一边告诉他今天发生的事情。西德，汤姆的弟弟，已经完成了他的工作，捡完了柴，因为他是一个安静的孩子，不喜欢冒险。汤姆吃饭的时候，偷偷地拿糖。他的阿姨问他一些问题，想让他说出实话。像很多简单的人一样，他觉得他很会骗人，而且他觉得他的骗人的方法很聪明。所以，他问：今天学校很热，汤姆，是不是？是的，阿姨。非常热，对吧？是的，阿姨。你想去游泳吗？汤姆觉得有点奇怪，觉得有点危险。他看了看波莉阿姨的脸，但是什么也没看出来，所以他说：没有，
阿姨，没有很想。老奶奶伸手摸了摸她的衣服。但是你现在不太热，对吧？她很高兴，她发现衣服是干的，而且没有让汤姆知道她想做什么。但是汤姆知道阿姨想做什么，所以他马上说：“我们有一些孩子往头上浇水，我的头发还是湿的，你看。”波莉阿姨觉得有点失望，因为她没有发现这个细节，而且她没有成功。但是她又想到了一个方法。告诉我，汤姆，为了把头弄湿，你是不是把衣服的领子弄开了？我帮你缝的，把外套打开。汤姆一点也不担心了，他打开外套，领子缝得很好。这个孩子，我以为你逃学去游泳了。我觉得，汤姆，你比我想象的要好，至少这次是这样。他有点难过，因为他没有成功，但是他很高兴汤姆这次听话了。但是西德说：“阿姨，我觉得领子是用白线缝的，但是现在是黑色的。”真的，我用白线缝的，汤姆。但是汤姆没有等他说完，他跑的时候说：“西德，你会挨打的。”他跑到一个安全的地方，拿出了2根针，针上绕着线，一根是黑色的，一根是白色的。如果不是西德，他就不会发现。有时候他用白线缝，有时候用黑线缝，他为什么不能决定用哪种线呢？这样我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但是西德会倒霉的。他不是一个好孩子。他知道好孩子是谁，他非常不喜欢他。过了2分钟，他就忘记了不开心的事情，不是因为那些事情不重要，而是因为他找到了更有意思的事情，让他忘记了那些事情，就像大人忘记了不开心的事情一样。这个更有意思的事情是，他学会了一种新的口哨，是一个黑人教他的，他想一个人练习。这种口哨像鸟叫一样，舌头在嘴里动，发出声音。如果你小时候学过，你可能还记得。他很努力的练习，很快就学会了。然后他高兴地走在街上，他觉得自己像一个发现了新星星的天文学家一样。当然，从快乐的程度来说，孩子比天文学家更快乐。夏天的傍晚很长，天还没有黑。汤姆突然不吹口哨了，一个陌生人站在他面前，一个比他高一点点的孩子。在圣彼得堡这个小地方来了一个新人，不管是谁，都是一件让人兴奋的事情。而且这个孩子穿得很好，不是在过节的时候，这就更让人吃惊了。帽子很漂亮，外套是蓝色的，新的，很好看，裤子也一样。他穿着鞋。虽然今天是星期五，他甚至还带着领带，一条颜色鲜艳的带子。他看起来像一个城里人，这让汤姆很不高兴。他越看这个孩子，越觉得自己穿得很破，越觉得自己的衣服不好看。他们都没有说话。如果一个人动了，另一个人也会动，但是只是往旁边动。他们面对面地看着对方的眼睛。最后汤姆说：“我可以打你。”那你来试试。我真的可以打你。我不相信。我相信。我不相信。他们停了一下，然后汤姆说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这和你有什么关系？”我想知道，我就要知道。那你来打我啊！如果你再说，我就打你。说。你以为你很厉害吗？如果我用一只手，我也可以打你。你不可以。你的帽子真难看。那你来碰它啊！你是一个骗子。
你才是骗子！如果你再说，我就拿石头打你。你不可以。你很害怕。你才害怕。他们又停了一下，看着对方，走来走去，然后他们开始用肩膀推对方。走开，汤姆说。你走开，另一个人说。我不走。我也不走。他们都用一条腿站着，推着对方，生气地看着对方，但是谁也没有占到便宜。他们用力地推着，直到他们的脸都红了，然后他们都停了下来。汤姆说：“你是一个胆小鬼，我要告诉我的哥哥，他可以打败你。”我才不怕你的哥哥，我有一个哥哥，比你的哥哥大，他可以把你扔过那边的墙。他们都没有哥哥。你说谎。我说的是真的。汤姆用脚在地上画了一条线，然后说：“如果你敢过来，我就打你。你过来试试。”那个人马上过了线，说：“我过来了，你打我啊！你不要这样，小心点。”好，我不相信你敢打我。我敢，给我2分钱，我就打你。那个人从口袋里拿出2分钱，给了汤姆。汤姆把钱扔在地上。他们马上开始打架，在地上滚来滚去，像2只猫一样，抓着对方的头发和衣服，打着对方的鼻子，身上都是土。过了一会儿，汤姆坐在那个人身上，打着他。你认输吗？那个人想挣脱，他在哭，主要是因为生气。你认输吗？汤姆继续打他。最后那个人说：“我认输。”汤姆让他起来，然后说：“以后小心点，不要随便和人打架。”那个人拍着身上的土，一边哭一边走，一边说：“下次我见到你的时候，我会打你的。”汤姆嘲笑他，然后骄傲地走了。但是他一转身，那个人就拿石头打他，打在他的背上，然后跑了。汤姆追到他家，知道了他的家在哪里。他在他家的门外站了一会儿，让他出来打架。但是那个人只是在窗户后面做鬼脸。最后那个人的妈妈出来了，骂汤姆是一个坏孩子，让他走开。汤姆走了，但是他说他一定会报仇的。那天晚上他很晚才回家，他爬窗户的时候，他的阿姨抓住了他，他看到他的衣服很脏，所以他决定让他星期6工作。